呢個活動咧最主要係多謝啊 UAD 嗰個 Don Han 啊，佢係一手一腳聯絡嗰啲農林部嗰啲咧，就捐咗好多食物出嚟。嗱，你認住呢個善長人翁啊，就係呢個活動咧，今年做咗咁多次咧，就 Don Han 一手一腳安排嘅 ，OK？ 係啊 ，Don Han 係帶咗咁多食物嚟。 This year we gave $3.4 million food out to New York City. Hopefully a lot more in 2002. It's been a good year. We need so much more help. We need corporate help. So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all the volunteers that have helped. The Brooklyn Archway, Robin has been incredible, Robin Moy, and I thank you all. 今日好高興，美華協會同埋UA3同埋排流協會同埋其他同埋我哋獅子會喺度辦呢個派免費派食物嘅活動。 大家好，我是黄敏仪，我要谢谢 UAG Lions Club 那么多星期，那么好的服务的食物。我们现在这个疫情的情况，很多人在这个社区还是需要一些食物，所以谢谢大家。我的名叫 Gary Kang， 系华人联盟协会嘅会长，我哋嘅美国华人协会同埋 Brooklyn 区区长，仲有 Community 3 UN 3。 Community First， 同埋所有嘅美國佛教協會同埋美國排流協會華人行動聯名合作，喺今年最後一次派發，希望能夠幫到在疫情當中的所有需要的人。我哋會最接最厲，為大家派送更多的食物。安利亚联盟发现的一个。 15分钟的一个点，从一年五月开始，在社区做的一个有益的活动，得到了社区很多大量的义工来支持，这个希望大家过一个愉快的节日。我们是从3月份的开始，一直做到现在。这食物呢，我们呢从总共呢就跟美亚纽约布鲁克林排流协会，还有那个 UA3。 还有 National Group， 还有那个Ken， 还有呢华人力量联盟350万，将近350万的食物在我们的社区里面，感谢感谢感谢，说不完的感谢，我们所有的义工所有的合作，在这里呢，我祝大家圣诞节快乐。 身体健康，免费的食物给那个社区里面有需要的人，那也受到了这边很多民众的好评。那我希望说，今天是最后一次了，能够有一个温暖的假期，过个好节。很多民众有失业了，那过了这个圣诞节，是对每个人来说都是一个很大的挑战。 现目前上个礼拜发现的感染率已经达到了7%和10%左右，度过一个安全快乐的圣诞节。希望每位朋友都健康平安快乐。我们派发每个礼拜都有派发食物，那真的在疫情之后呢，我知道呢，许多的民众呢都需要更多的食物。 来救济，因为这疫情之后，大家失业啊，跟家庭都需要的食物。是今年2020年度最后一天的那个的事务的那个分派，也很荣幸今天很热闹，然后大家呢，天气也非常好，因为赶着明天下大雪之前，我们把这个完成，也希望了我们那个波伦区区长呢，还继续可以 UA3 啊拿到那个的物资过来，然后我们这一边的纽约市的市民也可以。 能够分享到那个联邦的救助。
了。